有多少理想车主这个 HUD 保护罩还没有给安排的？特别是咱们新提25款的理想车主，你们可以看一下你们的 HUD 这个凹槽里面是不是很多的灰尘？有灰尘的话呢，它不会影响到我们的清晰度。但是你去打理这一块的时候呢，拿毛巾经常去擦拭，特别是在洗车店，我们洗车店的擦车毛巾呢，它里面的沙粒是比较多的。你们可以看一下这个膜啊，它是软的，很容易损坏，而且呢，擦拭的时间久了以后，很容易会产生划痕。那产生划痕了之后呢，则会导致影响到你的 HUD。解决这种问题呢，也非常简单，我们只需要去加装一个 HUD 的保护罩就可以了。这个 HUD 保护罩呢，则是最新一款的，相比于老款升级了哪些呢？首先，曲面的设计，8K 的超筋软膜，跟我们原车的膜的材质是一个材质。四周呢，全部做了植绒的包裹，两侧也有减震海绵，不会对我们原车的 HUD 造成任何影响。安装的话呢，都是按照你们原车1比1去设计的。我们收到货以后啊，直接往上面一放就可以了，对我们的清晰度也是没有任何影响的。等到我们再次打理 HUD 这个凹槽的时候呢，直接把这个罩子给它取下来，拿湿毛巾、湿纸巾直接擦拭就可以了。咱们新提25款理想的车友们，这个 HUD 保护罩，如果说你们还没有安排的话呢，链接我给咱们放在视频左下角了，需要的车友们抓紧时间安排。